欢迎来到新闻频道，明星们很高兴您订阅了该频道。被央妈实名夸爆的3部剧《生万物》《藏海传》《繁花》，网友业内门清，文变染乎世情，兴废系乎时序。当央视在夏末秋初点名表扬3部风格迥异的电视剧时，人们猛然意识到，国产剧的发展已经走到一个新的成熟阶段。它们不再只是市场的产物，而逐渐成为承载文化记忆、映照社会精神的镜子。这3部作品分别是《生万物》《藏海传》《繁花》，它们宛如3面棱镜，从不同角度折射出中国社会的斑斓光谱。土地的根脉，东方的智慧，都市的繁华。在这3部剧中，观众看到的不仅是故事与人物，更是自己生活的映照与心灵的投射。土地里长出的生命史诗，《生万物》以乡土为根基，讲述宁秀秀等一群普通农妇的生活，杨幂褪去明星光环，素颜出演农妇宁秀秀蹲在田埂上编织蓑衣的画面，恍若把观众带回到晨兴里荒秽、待月和雏龟的古朴意境。这部剧最打动人的地方在于它的真实质感，剧组没有用绿幕和棚景，而是扎根土地进行实景拍摄。那些广袤的农田、鲁绣的嫁衣、麦秆画的工艺，不是装饰性的符号，而是中国土地里自然生长出的文化基因。更为珍贵的是《生万物》对女性群像的刻画。秦海璐、邢菲等人所饰演的角色，并非苦难符号，而是有血有肉、能笑能气的普通人。他们的命运交织成一部乡土中国的微观史诗。邢菲饰演的苏苏尤为典型，她眉宇间的坚韧，面对生活的无力感，以及仍不愿放弃希望的执拗，都让角色拥有复杂的生命厚度。正如有观众感叹，这剧演的就是咱庄户人的骨头缝里的事儿。这句话点破了艺术与生活的核心关系，真正的共鸣从来不是迎合，而是坦然而真切的呈现。生万物的出现，提醒我们在快速城镇化的今天，仍不能忘记土地与农耕文明的根基。它不仅仅是一部电视剧，更像是一段口述史，把普通人的生存经验留存下来。权谋外衣下的人文觉醒。相比之下，《藏海传》则以古装权谋剧的外衣，传递出深沉的民本思想。表面上，它是宫廷智斗、权谋争锋的故事，但深入其中，就会发现它真正关切的是民为贵、社稷次之、君为轻的精神内核。肖战在剧中饰演的谋士形象，打破了传统意义上帝王师的模式。他不再是单纯辅佐皇权的智者，而是站在工匠、平民的立场上，揭露封建权力对底层的压榨。他的每一个决策，每一次选择，都带着对普通百姓的深切怜惜。张婧仪饰演的女主角，她的旗袍造型固然美丽，但更令人难忘的是角色的清醒与坚守。在乱世风云中，她始终不忘作为一个普通人的良知与信念。这种人物塑造，使得《藏海传》不仅仅是视觉上的盛宴，更是思想上的启蒙。海外观众对它的热烈反响便是明证。该剧在 IMDb 上的评分高达 9.5， 播出覆盖190个国家。年轻观众被剧中的兵法与谋略吸引，海外观众甚至自发成立匣文化研究小组，去探讨中国古代文化中的智慧与价值观。这恰如孔子所言，德不孤，必有邻。真正的好作品，无需刻意推广，它自会跨越语言与国界，找到知音。《藏海传》把东方美学、民本思想与当代观众的文化自信结合在一起，让人们在欣赏权谋与智斗的同时，重新思考权力与人民、制度与个体之间的关系。霓虹灯下的时代预言。与前2部剧不同，《繁花》是一部充满都市气息的作品。王家卫以电影级的镜头语言，再现了上世纪90年代上海的繁华与躁动。
黄河路的霓虹，饭局上的觥筹交错，股市的狂潮，构成了一幅时代画卷。胡歌饰演的阿宝，唐嫣饰演的汪小姐，在这个浪潮中沉浮，展现了那个年代特有的生存哲学：踩准风口，方能逢凶化吉。这并不仅仅是商战故事，而是一部关于时代的预言。改革开放初期的上海，是梦想与欲望的交汇之的，人们在机遇中奋进，在风险中成长。剧中那句做生意要看大趋势，甚至成为当代股民的励志口号。《史记·货殖列传》有言：与时扶养，获其盈利。繁花正是这种与时偕行的注脚。更值得关注的是，繁花引发了一种全民性的怀旧与文化认同。剧中的沪语台词，还原度极高的场景，让年轻人也开始打卡老上海。地域文化在全球化背景下，反而成为现代人确认身份、追寻根脉的精神锚点。繁花的成功告诉我们，真正的都市叙事不是纸醉金迷的表象，而是个体在时代洪流中如何坚守、如何选择的深刻命题。央视同时盛赞这3部作品，背后其实是对文艺创作规律的精准把握。真正的好剧，既要有阳春白雪的高度，也要能成为下里巴人的共鸣。生万物让中老年观众看见自己的来路，激活了下沉市场的追剧热潮。藏海传以东方美学征服海外，让年轻人重新发现文化自信的力量。繁花则让都市人重温改革浪潮中的拼搏激情。这3部剧就像3面镜子，映照出中国社会的多元图景：乡土的坚韧，民本的觉醒，都市的繁荣。鲁迅先生曾说，文艺是国民精神所发的火光，同时也是引导国民精神的前途的灯火。今天，这3部剧正是这样的灯火。当下的中国影视正经历从流量为王到品质为本的转型。曾几何时，流量明星、套路剧本成为市场的捷径，但观众的审美与情感需求已经发生了变化。人们渴望的不再是浮夸与喧嚣，而是能真正触及心灵的作品。生万物里宁秀秀说过一句话：日子再苦，手里有活，心里有盼头，就能把苦日子过成花。这句话其实也可以用来形容艺术创作。只要扎根生活的土壤，关注人民的悲欢，就一定能开出属于时代的花朵。荧幕上的故事终会落幕，但故事背后的精神会长存。在生万物里，我们看见农耕文明的坚韧与传承；在藏海传里，我们感受到侠义精神与民本思想的力量；在繁花里，我们重温改革年代的激情与梦想。这些精神基因通过影像汇入我们的血脉，成为文化自信的重要源泉。央视的集中褒奖，不仅是对3部作品的认可，更是对行业的一种指引。只有贴近大地、贴近人心、贴近时代的创作，才能经得起时间的考验，最终成为一代人的集体记忆。好剧如镜，既能映照山河人间，也能照亮人心冷暖。中国从来不缺好故事，缺的只是发现好故事的眼睛和讲好故事的诚意。当创作者们真正沉下心来，倾听土地的心跳，捕捉时代的脉搏，体察人们的悲欢离合时，他们自然会创作出能打动人心的佳作。如今，这3面镜子已经树立在我们面前，它们照见过往的历史，映照当下的现实，也照亮未来的方向。下一次，当我们选择打开一部剧时，不妨也问问自己：我想从剧中看到怎样的世界？我希望从故事里获得怎样的力量？答案或许就藏在央视推荐的这3部作品之中。